那个 Orange Cat，你他妈有病是不是？换你妈的台湾护照，台湾你妈是中国的，你他妈给我记住，王八蛋！你台湾上的护照写的什么 ？The Republic of China！ 你给我他妈滚，听到没有？你的护照上写的不是他妈台湾，你自己去看一下你的护照上写的什么。他妈有病，跑到我这儿来他妈撒野，换你妈台湾护照！我告诉你，他妈迟早你他妈得他妈换，你他妈得换护照，知道吗？傻逼玩意儿！我告诉你，我接受求同存异，但我不接受你这种行为。听好，这是我的底线。